什么歌？《星炉声》。这首歌确实好听，兄弟。是吧？确实好听，就主要是大傻那个声音太牛逼了，还有他那个词写的江湖气息太牛逼了。开搞，要了个球。他们楼顶上有先落的，二楼也有了，我进地下室，再见。我去周边流浪。给我把枪，给我把枪。我们三个抱团走，现在。完了，我要死了。别说话。就一个，楼顶上，就一个在这呢。顶上吗？没事的。阿姨，我一个没事。一个，在上面。三个，在上面。趴着的吗？趴着的好像。趴在上面。哎，有人上。他吸下去了，很残。我说了马里叫你，你能别跑啊，他奶奶的卖队友，你能不死吗你？你知道马里叫跑到哪儿死了吗？你们自己打开地图看一下，就比他们掉头就跑，跑了然后让人打背身，能不死吗大哥？卖队友上天凉了，马雕。他付出了生命的代价，兄弟。我们下地找枪准备打人，他下地找枪就跑了，我操！哎，这有摩托车，谁他娘的打空头车，我们就不多说了，好吧？直接怼过去给他车抢了。他们野区落人了的啊？知道哦。我看他落的。他应该该过来。哎，有5-6子弹吗？不是很多。哎，于总又来了。于总昨天晚上有没有把小富婆搞定了？这个四倍镜。哎，来了。都活过来了，一个没死。我说了，你个逼卖队友能不死吗？我刚才上厕所去了，我没卖队友啊，我落慢了，我被那个人发现了，那个人拿着喷子就给我追着一路跑啊。当时哥俩吓得我就把自己弄死了。蓝蓝飞骂我。没事，我就喜欢那些骂我的。没有，他老是说介绍富婆给我认识，于总。我就知道他老骗我。你搞个富婆也可以呀，也人生圆满了。你彪啊！哪来那么多富婆呀？我再跟你说一遍，
不要说我彪，我们山东话一般说人彪都说别人嘚儿。你就是个嘚儿。哎，这就对的嘛。他真的是个嘚儿。此车我只在玩儿。此车在玩。老虎，你跟他走，我不会上他车的。操他奶奶的！是我开，此车在玩儿。别滚！哼！不上车，我要流浪去，我他妈要做孤儿。爹，爹，你爸在这里，你爸在这里做不了。我是你爹，我是你爹。你爸在这里做不了官。我是你爹。不上啊！你别逼逼啊！再跟着我老子打你了啊！从了吧，你就从了吧。走，去，给老子走啊！不上啊！让你说不上就不上啊！我操！你他妈想撞老子？不上，走开走开走开！我操！后面车，慢点。面前面前面，快快快快！快停！快！小老虎，你跟他去，我不去。快了，别！怕啥？我不上，你走。你不走，我活都不活了。我告诉你，我要小老虎活服。你走。小老虎上车走了。小老虎服我，小老虎。上车，上车。我不上他车。小老虎上车。你不上车，我也撞他。小老虎。我就不信他敢撞你，小老虎！我告诉你，我令某人今天，我告诉你，男子汉大丈夫，离我远点啊！哎，别别别，冷静冷静，冷啊！我是不可能让你过的，走开！小老虎，我帮你挡车。我不是很敢挡，上车，快走，上车，对对对对，上车，上车，打药，上不上？打药，上不上？上上上，上上，打完药，上马上，上车啊，傻屌，我不上，快上车喽，上了来，快快上车，乖乖，你妈乖，滚。来嘛来嘛，上车嘛！你从了吧？别闹脾气了！我不可能从的，我他妈今天我告我上车嘛！我不上嘛，进走你走啊！你把轮子打爆啊！我告诉你，再跟着我打轮子了啊！你打轮子我就打你，你看怎么办？你打我，我大不了一死，我怕个菠萝。哎，上车了，快上了！你要实在生气的话，你就我不上，你走行不行？你不要跟着我，我现在就想一个人玩，当个孤儿，行不行？等一下有人打空头车，咱们一起去抢。我身上还有油，快了快了快了！我他妈不去，快了别带着小老虎，快快！给你找个三人车，不然我不上。快喽！我他妈的！嘿嘿嘿，又被撞了！来嘛！哎、干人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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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嘛！来上车，兄弟，上不上？你怎么那么多、啊？你为什么非要我上你车？你为什么非要我上你车？你告诉我。上车上车上，真的快快了，好烦啊！他们讲了他们接谁？你问我，我问你，你这车接谁？哎呀，那开玩笑的，快点快点，那是接谁的？接谁的？你先说清楚。哎呀 ，We are family， 快点了，上车了。谁他妈跟你 family 啊？接谁的？接你、哦、我是谁？你是刘震、嗯、儿子，跟你什么关系？父子。妈跳，真的，你他妈你要活着我把你，你要死了我把你坟挖了。我回答了你，你上车我求你了。你先说咱们俩什么关系？父子，咱们是你等一下，我先把这个踢出去一会儿。别，我不说了，不说了，我不说了，我不说了，我不说了。什么关系？兄弟，兄弟，那没人打扰我了。兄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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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兄弟啊！好，我把这个逼再拉回来。
刚才你们打架没空问，我有个问题，就是说，就是你们穿没穿过四角的内裤啊？谁不是？内裤不都是四角的吗？有三角的，有的人喜欢穿三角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穿四角内裤勒不勒呀？为啥我每天感觉穿四角感觉很勒的慌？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我以前瘦的时候呢，我穿四角是四角的，我现在胖了之后，我穿四角的它变三角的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种经验啊？就是，哎，你妈秀了，哎，兄弟。就他现在变成三角的了，哎。来黑猫的福袋。所以你问我勒不勒，我觉得我这个回答你已经知道勒不勒了，是吧？挺勒的。我是座椅上，我喜欢往下粗溜粗溜。哪里有马甲？明明穿的是钉子裤。我什么？我穿的？放你妈洁癖！马甲什么时候穿过内裤？我怎么就不穿内裤了吗？我还没到变态到那种地步。哎呀，是不是没穿内裤没什么关系的，无所谓的。我穿内裤的好不好？反正我也不穿。你不穿内裤的，马小跳穿内裤有时候也穿。他出门下雨天，他就喜欢倒戴头套头上。有一个前面好像有个车哎，朋友。对的，他要游泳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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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小老虎先走了，小老虎再见。这里干过去不像什么好地方。啊，这里这个坡能不能飞到对面去啊？大哥，你去吧，我学不会，要不你去吧。那河里飞一半也行啊。不是飞不飞一半的问题，我想要拿着车抢空投车的，那结果一个人都没捡到空投箱，这是捞逼。过空投了，快去！这空投不想捡。谁会在这个时候捡空投啊？你当我是马跳啊？对面桥头，我操，这他妈哪命捡？你当我是马跳啊？忽悠谁呢？小老虎，你要游过去，发现我们这边三人区。忽悠到我吗？不可能刷过来的，人被很难讲。左边房子有人。我是傻了一点，但是偶尔我也会动动脑子。你动什么？动动脑子。那东西你有吗？有啊。那脑子长，非常脑子长，明确的跟着。脑子长哪儿你知道吗？我跟你说，你别看我，我跟你说。我问你脑子长哪儿你知道吗？不，你就看我人头大吗？脑子长哪儿你知道吗？脑子长脑子里啊。放屁！你长屁股上。我给你分析一个问题。你讲。你不能说猪脑子是没脑子，猪脑子那也是脑子。我再说一遍，我脑子假装我肚子饿了，兄弟，我有脑子，我的脑子足足有一个葡萄干那么大。红点满面对。假装肚子有点饿了，兄弟。猪脑子也是脑子。大哥，我的脑子不是给你吃的，你那是吃猪脑子。假装肚子忽然有点饿怎么办？我也有点。你敢吃脑花吗？贼好吃，兄弟，贼好吃。我觉得脑花有点腥。我胎盘那是做的不好。我胎盘的吃过，我没不敢吃脑花。我操，你胎盘都吃过？小时候被我妈喂的，磨成粉，冲水里面。有营养吗？胎盘很有营养。好多人呀，啊！谢谢。
哎呀，能打到一枪算我输，好吧？谢谢韩子，韩子，超大玩心。我们现在怎么进去啊？你们没吃过胎盘吗？可能你们吃过，你妈骗你们吧，因为它是磨成粉，然后冲水喝的。做大部分小孩现在都吃过，就是给小孩的时候补营养。小时候说是什么那款，身体都不好，小婴儿都这样。我不知道你们，对，可能你们不知道吧。谢谢，含着含着两个超大玩心。现在大部分小孩都吃过。没有，它是磨成粉冲水喝的。那你看我这个身高就知道我没吃过了。那马小是吃猪盘的。什么？啊，没有问你的意思，没有问你的意思。我有一个想法。你的想法靠不靠谱啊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不知道。你这个，你这想法，你想法感觉不是特别靠谱啊！飞不过去的，飞不信我。我操，兄弟！我操！你这个想法有点靠谱啊！什么东西啊？要不把墙都打了？打啥呀？这都行？我现在被困在这里了，关我啥事？我牛逼啊！我操！你这个流氓做的，哎呦我操！叔叔，你鸡毛来乱是啥意思？哎，我没有瞄准。哎，M 二三那啥意思？一枪深，我最多打到深。拉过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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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拉过去。桥上吗？桥上吗？不是，我这是咋打倒的？他队友死了，我怎么跳人头了？他队友死了。对吧？这桥上把你队把那个人杀了。我操！我想舔个进去，我 M 二去啊，去啊，会死吗？我现在和乔丹当邻居。哎，你个西呗！我他妈就捡了一颗手雷，你一个锤子！不跟你玩了。我他妈捡一颗手雷，你不跟我玩了？就在一瞬间，有话好好说，好吧，兄弟，有话好好说。他们的这个位置挺好的，其实千万不要相信小老虎的里应内核。那里应外核，外核他是里应内核，里就是里面，内也是里面，怎么就里应内核了？你问他，你问我干嘛？我像是啊，我暴露了，我暴露位置了。非常有文化的人吗？我好歹虽然是个三流大专毕业的，但读了一年之后，我选修别的东西去了。你后来读电竞专业去了，暴露位置了。哦，对面山头有人，我们打对面山头的。
二五那儿两个。哇，这个雾天你还能看到两个人的？牛逼吧？不了，我是挂，你们一直都不信。激光眼啊，朋友！我摊牌了，我不装了，职业选手。不到近点了，我看到桥头有一个。不到近点了，在 AW 箱头倒一个，帮我补了。我帮我打一下桥头，这边没了。死完这两个，剩桥头两个。桥头，我可能进不去了。我在想，全三个，这边三个。倒一个，倒一个，房子里面的。我他妈太大了！这一个房子里面，最后一个房子里面，确定吗？干他！我要被毒死了，我不想死了。再见！我居然活回来了！我们竟然杀诺斯基了，我操！